好，同学们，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审计证据这一部分当中啊，最后一个知识点，相对来说，这个知识点也是属于比较重要的知识点，叫做分析程序。为什么说它重要呢？我们在前面跟大家讲过，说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了风险导向审计。那么在风险导向审计下，我们要去找被审计单位可能导致它的报表存在重大错报的那个风险，对吧？那这个风险呢，可能来自于企业的内部，也可能来自于企业的外部。那么我们怎么去找呢？这个分析程序在现代风险导向审计当中，对于去找到那些可能导致报表有重大错报的相关的情形来说呢，是非常有帮助的。那么我们先来看它的定义，其实在前面我们介绍七个小程序的时候有谈到过，说分析程序是指注册会计师通过分析不同的财务数据之间以及财务数据和非财务数据之间的内在关系。大家来看啊，首先就强调重点了啊，分析程序分析的是什么呢？数据之间的关系啊。再往前一步，这个数据之间的关系当中，你从定义当中可以看得出来，一定是包括财务数据，对吧？有可能全部都是财务数据，也有可能呢是既有财务数据又有非财务数据，对不对？那如果问你说分析程序啊，报表审计当中只关注的是这个非财务数据，那往往可能就有问题，对吧？那么最后呢是做出评价。那么大家来看啊，分析分析其实就是看数据之间的这种关系，对吧？那么我们通过分析呢，其实就来确定一下这个数据之间的关系能够带来一个什么样的情况，一个什么样的结果。比如说这个数据经过了这种分析之后发现，哎，预测我今年的企业的收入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我这个往往可能是从这个数据的关系、数据的分析当中得出来的，对吧？而我分析出来一个值，再来看注册会计师，再来看啊报表当中给的这个值是什么，那么这两个数一对比一看，就有可能让你发现有比较大的这种差异之处，从而呢帮着你来确定啊、哦、有问题，对吧？那么这其实就是一个分析程序运用的基本的思路。那么当然分析程序呢还包括在必要的时候对于识别出的与其他信息相关信息不一致，或者是预测值预期值差异重大的这种波动关系进行的调查。那么这是属于分析程序哈。对于分析程序来说呢，刚才我已经给大家讲过了，它是整个的这个风险导向审计当中运用最有特点的，也是最为广泛的。而且更重要的是说，这个分析程序就是数据之间的这种关系的分析，是在以往的审计模式下运用比较少的。这也是风险导向审计的一个显著的特点哈。一个显著的特点，你看我们有可以从这个比率的角度，也可以从这个数据趋势的角度等等多个方面来关注数据之间的关系啊。那我们下面就举一个例子吧，比如说在风险评估的时候，刚才我们讲了，我们风险评估的时候其实就是主要来识别哪些情形可能导致报表有重大错报，对吧？你比如说啊，我们注册会计师啊，根据相应的情况啊，根据相应的情况，比如说我审的是一家销售类的企业，对吧？那么我通过这个被审计单位他给我提供的这个销售费用啊，你像销售费用往往是跟这个销售人员的相关的这个支出是有关系的，对不对？然后我通过销售费用的分析呢，然后在去年的基础上，我发现今年的销售费用比去年有一个增加，但是呢我发现今年的这个收入比去年增加了非常的多，也就是说是销售费用比去年增加了，那么增加的这个比例是比较有限的，但是我一看这个营业收入却比去年增加了非常非常多。那我想了，这个数据之间本身就存在着比较明显的勾稽关系，那么当你的营业收入多，其实就意味着什么？就比如说给你创收的这些销售人员对应这个销售费用可能也要多，而且他俩应该符合这个叫做配比的原则，对吧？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可能就有一个预期，是吧？你看啊，你的销售费用比去年增加了多少多少啊，比如说 10%， 那我预期啊，你的营业收入可能比去年，我经过了一些运算之后，比去年可能增加个 15%， 也就这个最多了。结果呢，我通过这个预期，这是我预期出来的。再来看管理层给我提供的一个资料，比如说就刚才我们提到的报表当中给出来这个营业收入，我通过报表的营业收入跟去年的营业收入比一看，哪是 10%， 我是增长了 50% 多。那么你想一想，这个地方就出现了跟我的预期和你注册会计师和你，这是注会预期，对吧？和你管理层给我提供的这个报表的数据得出来的这个结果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不一致，对吧？那么我们就通过这种不一致运用注册会计师职业判断，判断出来什么呢？哎，可能存在关于收入的这种
发生方面的虚增收入情况的重大错保风险，对吧？当然这是举的一个例子啊，后面我们还会在讲分析程序的时候还会再讲其他的方面运用分析程序的一些举例。总而言之，注册会计师运用分析程序，其实它的过程就是什么，就相当于说你自己先有一个判断，你自己这个判断呢有可能是基于管理层给我提供的这个报表当中的一些数据，对吧，一些其他方面的数据来推出你要审的这个数据的一个基本的预测值，然后再拿管理层他自己给我提供的这个预测值，这个实际值啊，就是管理层提供的值和我通过一些分析得出来预测值之间 有区别，对吧？除了这些的这个思路以外还有什么，比如说我运用行业的数据，整个行业今年它的一个这种营业收入增长的情况怎么样啊，啊，我运用行业的数据也可能可以做出相应的预期来，对吧？然后我再跟你管理层给出来的报表的数据做对比，哎，这样的话又有可能会出现不一致，通过这种不一致给我可能对于他认定存在重大错保风险下一个结论，或者是说有一个这种风险的识别，这其实就是分析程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当然这是在风险评估阶段，我们都知道分析程序在报表审计的各个阶段都有可能会涉及到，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分析程序的运用特征。那么在整个报表审计的过程无怪乎就是注册会计师去评估风险，也就是说看一看报表当中哪些情况哪些地方可能风险是比较高的，对吧？然后做出相应的评估，评估完了之后呢我们再去应对风险，也就是去查账看看到底是不是真的有错，然后最后到什么，到报表临近审计临近结束的时候，临近尾声的时候，我们要做这个报表的总体复核，要去确认看看是不是仍然有一些我们没有发现的错报，前面审完了之后是不是还可能会存在着即使审完了有一些错报哎，仍然存在的这种可能性。所以就相当于我们做试卷一样啊，上来先看看哪些地方我可能容易犯错，犯错的概率更高，对吧？然后呢我到时候就会给他更倾注更多的精力，然后到最后我把整个试卷做的差不多了之后，我不是立马交卷了，我而是要做一个报表的总体的这样一个检查，对不对？所以你看啊，分析程序在这三个阶段当中都有可能会用到，首先要明确在三个阶段当中都有可能会用到，而在每一个阶段当中的运用的要求是不一样的。那么首先来看在风险评估阶段，风险评估阶段也就是说去用分析程序来识别风险，对吧？来确定哪个地方可能会有重大错保风险啊，并且做出评估。那么在这个阶段当中它的用途就是用来了解被审计单位的一些环境，通过我这种数据的关系啊，来确定被审计单位的哪些地方可能问题可能比较多，对吧？那你想想啊，最随着这个大数据信息化时代的到来，我们运用计算机来处理数据之间的关系应该是非常的容易和方便的，对吗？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说分析程序的运用，用它来去了解被审单位及环境，来识别可能会存在的风险并做评估，是不是会非常的快，效率会很高啊，对吧？你想我把这些数输进去很快就能出结果，就能给你一些相应的结果，通过这个结果就可以告诉你哎，哪些地方可能会存在这种风险比较高的，注册会计师的预期值和被审计单位管理层提供的报表之间的这种差异可能会比较大的，那就给你做出一项相应的这种风险提示来，对吧？所以你看在这个阶段呢就是帮着你去识别和评估风险的，因此在这个阶段当中分析程序是强制使用的，强制使用的。那么这个强制使用一会儿我会具体来讲这个强制使用到底有多强制哈。那么到了第二个阶段就是风险应对了，也就是说我们到了控制测试和实质性程序阶段，对吧？我们讲控制测试的时候，也就是说测试内部控制运行的有效性，通常情况下是不会运用分析程序的，因为控制测试往往是一种定性的判断，对吧？就是看看它的运行是不是有效，所以往往不会运用到分析程序。但是到了实质性程序阶段，也就是说我们查一查报表当中是不是真的有错的时候，我们会运用到分析程序，会运用到分析程序，我们通常称它为叫做实质性分析程序。在这个阶段当中用分析程序，往往是当分析程序比细节测试更能有效的将认定层次降至可接受的认定层次的风险啊，降至可接受低水平的时候，
我们往往会运用实时性分析。当然呢，我们还可能会将实时性分析程序与细节测试相结合来使用。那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要告诉大家，在这个阶段当中，其实分析程序如果一旦应用，它的这种数据的关系的分析是相对来说比前边一头一尾是都要精密的多，都要细致的多。但即使是这样，在这个阶段当中，分析程序并不是强制使用的。为什么呢？因为还有一个叫做细节测试的东西。这个细节测试比分析程序的精密度相对来说会更高，所以在这个阶段，分析程序不是强制使用的。看见了吗？虽然用它比它俩都要更细致，但是它也不属于在这个阶段当中不属于强制使用的。而到了报表总体复核的时候，刚才我们说了，就是我们做每一次试卷啊，我们都老师都要强调，你必须最后要给我检查检查。有同学就不检查，就直接把卷做完了就交上去了，最后就自己慌了，是吧？这个有很多题，要么就是丢了没做，要么就是这个出了很多错，低级错误没发现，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说你做试卷的时候，我们在考试之前，家长老师都要叮嘱你，一定要最后要留出这个时间来检查，是吧？那么你自己时间长了也会形成习惯，除非说你真的来不及做不完，对不对？那否则的话，都会去仔细的去检查你前面的这个题目。那么在报表审议的时候呢，我们要求你最后要对报表进行一个总体复核，而在复核的阶段，分析程序的运用也是强制使用的。看见了吗？一头一尾，分析程序都是要求必须去做的。而在中间的时候，因为细节测试它的特点决定了说，我并不是强制要求你在实质性程序段必须要做分析程序，这个大家要记住。好，那我们就来看一看在各个阶段当中分析程序的运用的基本的内容。首先就是一头，哪儿啊？风险评估，对吧？在风险评估的时候，刚才我们说了叫做强制使用，对吧？强制使用，也就是说注册会计师应当通过分析程序的运用来了解备审单位及其环境，识别和评估重大投保风险，这叫做应当强制。这个意思是说你是必须要做的。你想想，我们在前面一直谈说注册会计师审计模式过渡到今天，实际上已经叫了现代风险战略导向审计，只不过呢，我们教材没有说的那么细致哈。那么步入到了现代风险战略导向审计的时候，那我们重点关注的其实首先是企业的战略风险，那我们重点使用的或者是说非常有显著特点的就是分析程序啊。大家有兴趣有机会的话，可以去多读一读跟审计有关的一些论著一些理论，你就会发现这个分析程序在现代的审计当中运用的非常广泛和普遍，尤其是我们这种风险识别和评估的时候，明白吗？所以我们说准则也强制要求了你在这个阶段当中必须要使用。那么强制到什么程度呢？刚才我说了啊，怎么强制呢？是不是说你风险评估的时候各个环节各个层面都必须要用分析程序呢？并不是。这个强制使用是说在整个环节当中适合的时候要强制用，对吧？你比如说有些就涉及到了这个可以用数据来做分析的时候，那么你可以用这个分析程序。但是不管怎么样，就是必须得在这个环节当中的这个可以用的地方，或者是说这个有适用的时候得用，必须要用分析程序来做。所以这就叫做它适用这种强制的一个特征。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这个阶段当中，我们可能还会有一些了解，比如说了解备审单位的内控，对吧？在了解内控，就跟我刚才提到的控制测试的时候是一样的，在这样的阶段当中是跟内部控制有关的，它通常是一种定性的判断，而分析程序是数据的关系，对吧？它们往往不能够搭到一起，所以呢就没有办法，一般来说不会运用分析程序。所以在这个阶段强制用，但又无需在每一个环节每一个方面都用，这是它的运用要求。那么运用的特点要看这句话或者是这一段要了解，因为经常会出一些客观题啊，让你做出说分析程序运用特点的判断说法正确的有，对吧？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就会张冠李戴，他会把在风险评估阶段运用的特点放到了这个实质性程序阶段，把在风险评估运用的特点放到了报表总体复核阶段，那就错了。那么有同学说，老师我怎么记呢？其实更多的是基于你对于各个阶段本身的
特征，对吧？你比如说我们在风险评估阶段的时候，风险评估要干嘛呀？要去识别那些报表的重大错报风险呀，对吧？所以呢，我们通常情况下在这个阶段当中，其实我们不会像在实质性程序那样，就是用分析程序做的那么的细，更多的是说我们运用一些相对来讲数据汇总性比较强的这种情况，就是我笼统的整体的来看看这种关系是不是不符合我的预期要求，预期的值，对吧？不符合我们根据今年行业环境以及备审单位自身的这种判断出来的这种预期值，对吧？所以呢，在这个阶段当中，你本身风险评估的时候就是一个比较笼统的这样一个过程，对吧？那么运用分析程序呢，也是数据的汇总性是比较强的，分析的对象主要是账户余额及其相互之间的这种关系。当然在这个阶段当中还可以将分析程序与其他的几个程序结合来使用。所以呢，要记住这个阶段的分析程序数据汇总性是比较强的。那么运用的思路是什么呢？这块有一大段文字，你可能听上去就会觉得有一种比较难受的这种感觉哈。你别听，你也不用仔细去读，你先看看刚才其实我已经给大家举的那个例子，再来看下面我给大家举的一个例子哈，就是我们运用分析程序，刚才不说了吗？我们要有一个预期值，对吧？要有一个预期值，这个预期值再来跟备审单位的报表值去做一个对比啊，去做一个对比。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预期值和报表值之间，就是你先通过这各种分析判断有一个预期，对吧？然后呢，如果这个预期值和报表的值之间，和它显示的值之间有差异，而且这个差异比较大的话，那么我就要去跟管理层去沟通，为什么是这样的？你看人家整体的行业怎么是这么个情况，或者是经过你这个其他的数据分析来了之后，我觉得这块也顶多就是这么个情况，你为什么给我报出来结果跟它差别那么大？管理层要给我做解释，解释我认为合理，那 OK， 我认为不合理，就是得不到支持性的证据，我通常在这个阶段就会将其评估为是一个风险比较高的情形，对吧？给大家举个例子啊，你比如说我们现在审的是2021年的财务报表，对吧？然后呢，我已审的报表数据是2020年，我们做综合题的时候也要有这样一个思路啊，就是这是已审的，往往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这块是 OK 的，你不要怀疑说我今年是2021年报表，他给我2020年报表，他说他已经审过了，是不是他有可能还有问题啊？哎，先不用怀疑，我们这是我们做综合题的套路，是吧？然后呢，假设啊，给了我两个数值，一个是营业收入，一个是营业成本，然后这是未审的 OK， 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比如说啊，营业成本去年2020年是1000万，营业收入呢2000万吧，为了便于好计算哈。那么这个时候大家来看2020年的毛利率是多少，2000减去1000除以2000，对吧？是多少？是 50%， 还不错，挺高的，是不是？那么给我的已审的2021年，这个未审的2021年报表的数是什么呢？营业成本2000万，营业成本是2000万，营业收入是多少呢？营业收入是多少呢？6000万。那么这个时候大家来看，一个2000万，一个6000万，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报表就是给的我这个报表的数值以外的其他的这种信息，比如说行业的环境，比如说备审单位今年这个它的这种产品的销售的情况，产品研发的情况跟去年如果都是基本相当的情形，那么我们说我们就有理由相信，在符合收入和成本配比的这种原则之下，那今年的毛利率跟去年应该是一种持平或者是相当的这样一个水平，对吧？但是现在你来看，6000减去4000除以6000是多少？4除以6，3除2/3等于 66.7%。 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就来看了啊，去年只有 50%， 今年一下子涨到了 66.7%， 报表给我的这个数，我可能就有理由怀疑你有可能是虚增了营业收入，有可能是虚减了营业成本，对吧？因为刚才我们已经提到了，在各种情形没有发生变化的行业呀、产品呀、研发呀等等，没有新产品的问世等等，这些情况不提，没有这种具体情况下，对吧？那我就应该认为它今年跟去年的毛利率应该是相当的，
对吧？那么结果呢，他给我出来他今年比去年高出那么多的毛利率来，我就有可能我有理由怀疑，要么就是他虚高了，要么就是他虚减了，对吧？这是一个基本的情况。好，我们再给大家举一个例子，也是运用这个分析程序让大家进一步的来了解我们分析程序一个运用的特征。总而言之呢，希望大家这个更清楚啊，我们怎么样来用它。还是那个2020年，对吧？然后呢，已审的是2020年，未审的是2021年，然后收入成本未审，刚才我们2020年的是2000和1000，对吧？我们说了没有给出特别具体的跟这个产品跟这个企业有关的一些其他的信息，那我们就直接用毛利率来算，那今年跟去年应该是毛利率是持平的，结果发现它毛利率比去年要高，对吧？那现在呢，我不给你说这个什么信息都不给了，我要给你信息啊，我要给你信息。在给信息之前，我们先把这个数写上，比如说这块是1500，然后呢这块是3000，大家来看，或者说我把这个3000啊3050吧，别那么精确了哈。大家来看啊，从这个毛利率上可以看得出来，你看去年 50% 没问题，对吧？那今年呢，百分之就是1550除以3050，也是接近于 50% 的。所以我们从毛利率上来看，好像跟去年是持平的这种，对吧？但是如果我给了你个前提的条件是什么呢？说被审计单位啊，今年它的市场当中，就是它的行业当中，产品市场当中有一款新的产品问世，而且这款新的产品迅速占领了市场，而这款产品被审单位没有。这款产品的问世是在2021年的4月份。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就要想了，想什么呢？想当市场当中这款产品，就是它的同行业的产品问世了之后，它没有，人家又迅速占领了市场，就意味着说今年它的收入能跟去年持平就已经很不容易了，对吧？但是从这个信息当中可以看得出来，它今年的收入却比去年多很多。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看啊，在考虑了配比原则确实符合的前提下，我们就要结合着他刚才给出的那个条件来去确定啊，他的这个收入也有可能收入和成本同时虚增的这种情形，这种可能，这种重大错报，对吧？所以你看，这刚才举的这两个例子其实就是在帮助大家来运用分析程序啊，我们如何来发现可能会存在的重大错报。这其实就是我们在做综合题的时候，资料一和资料二结合当中啊，有好几个小问，基本上就是运用这种思路来确定的，来判断的。那么当然在这个阶段当中，我们说了它虽然是强制使用的，但是它并不像这个在实质性程序阶段运用分析程序那样那么的精确，所以在风险评估阶段当中运用分析程序，它并不能够足以提供很高的保证水平啊，这一点大家要记住。那么刚才我们说的是在风险评估，再来看看在风险应对，也就是实质性程序的时候。那么在这个阶段当中呢，其实这个实质性分析程序它更多的是说有的时候是跟细节测试来一块用的，有的时候呢它自己就可以单兵单将啊，就是自己我一个人也能够完成一项战斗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单独使用实质性分析程序也能够将认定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降至可接受的水平。所以特别明确的要告诉你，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分析程序它并不仅仅是一个所谓的就是补充作用的，因为有的时候它自己一个人也能够搞定，也能够将风险降至可接受的水平。而回过头来我们说，因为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主要是用来确定认定层次的重大错报啊，用来发现它这个是不是有错报啊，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对吧？那么所以在这个阶段当中，分析程序也是直接用来发现错报的，明白吗？所以在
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分析程序它相对来说就要用的细一点啊，因为你想想，你前边风险评估的时候，更多的是说我做出一个判断，用趋势啊，用比率啊等等，我做出一个判断来看看它有没有可能有比较大的这种重大操棒风险，对吧？但是到了这个阶段当中，因为你毕竟是要确定它到底是不是真的有错了，是不是？所以这个阶段分析程序的运用啊，它相对来说是要严格要细致的多。那么刚才我已经提到过了，在这个阶段分析程序的运用是既可以跟细节测试结合起来使用的，也可以单独来使用。什么时候单独使用呢？我们一会儿会讲到。那么下面其实就说了，说如果重大操作风险较低，且数据之间具有稳定的预期关系，注册会计师就可以单独的使用实质性分析程序来获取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啊，来获取充分适当的审计证据。那么还有说，当使用分析程序比细节测试更能有效的将认定层次的检查风险降至可接受的水平时呢，就可以用它来做实质性程序啊。其实这块更多的强调的是说，它在满足这个情况的时候，一定是风险较低且有预期关系的情况下，对吧？才可以单独来使用啊，可以单独来使用，也就是意味着它既可以单独来使用，也可以跟细节测试相结合。那么在这个阶段的运用通常是要有要求的，因为你想啊，分析程序呢，它是分析数据之间的关系啊。你看，我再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比如说啊，比如说下面的这两个坐标图，一个坐标图呢是这样的一个数据的分布，另外一个坐标图呢是这样的一个数据的分布。那么大家想一想，我们要想用分析程序的话，是不是这两个都可以用呢？一般而言不是，对吧？哪个更合适呢？肯定是这个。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坐标图当中的数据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的预期关系，就是说我们能够统计出来这些数据之间的 X 和 Y 之间有什么关系，对吧？当然不一定是 XY， 还可能有其他的，对不对？而这个呢，就相当于是一个比较散的，没有什么规律可言的。所以你说当没有什么规律可言的时候，也就是没有预期关系的时候，你用分析程序合适吗？不合适，对吧？所以呢，分析程序它是要基于一定的条件才可以使用的，才可以使用的。那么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我们一定是当数据的这种预期关系存在的时候，才会选择适用这个分析程序。那么另外一点我们要跟大家强调，相对于细节测试来说，实质性分析程序的精确度相对来说比较低的，所提供的证据在很大程度上是间接的，证明力相对较弱。也就是说，我们虽然看啊，前面其实已经谈到过，说虽然当重大操作风险较低且数据之间具有稳定的预期关系的时候，我们可以单独的来使用实质性分析程序，这句话是没问题的。但是别忘了，从总体的笼统上来讲，这个分析程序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的运用的时候呢，它提供的证明数据的证明力啊，相对来说比细节测试总体上来讲是较弱的。也就是说，如果考试的时候啊，说这三句话，第一句话，实质性程序阶段不可以单独使用分析程序，那就错了，对吧？第二句话说，如果在这个重大操作风险低且预期存在这种数据之间的预期关系，那么这个时候可以单独使用分析程序，或者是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有条件的单独使用分析程序是成立的，这句话是对的，对吧？再来看第三句话，第三句话说，实质性分析程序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的运用比细节测试通常情况下的这种精确度要低，这句话对不对呢？我们说这句话是对的。那你看，这是三句话，大家要记清楚，不能搞混了啊，不能搞混了。那么再回来，我们讲了这个在这个阶段当中总体的运用要求，我们再来看看它的运用特征啊，就是我们运用它来进行这个发现这个错报，对吧？运用特征是什么呢？就是当评估的风险越高的时候，其实我们往往会倾向于不用，或者是要越谨慎的使用。
为什么？就是基于刚才我们说的这些特点，对吧？你想，它运用起来的要求就是比较高的，风险低，然后呢要有预期关系才单独使用啊。然后呢，它的这个数据的精确度啊、证明力啊，比起细节测试来讲，通常又比较弱，对吧？所以整体上来讲呢，当评估的风险高的时候，往往趋向于啊，你能少用就少用，或者是你得谨慎一点。但是这个谨慎并不意味说就不能用啊，不能用。那么对于分析程序运用呢，在特定的情况下要受到慎定的性质影响，还要受到重大错误风险评估结构的影响，同时对于一些相对来说不复杂的这种模型呢，是可以运用分析程序的。这是用的特征。那么我们讲分析程序的运用，你要想达到一个比较靠谱的结果，你想首先就要考虑它要结果靠谱，你要考虑这个构成结果来源的，比如说数据，比如说对于这个预期值的准确程度，你都要做出评价，才能够最后确定我运用这个分析程序到底行不行，对吧？因为首先你要保证你做预期的时候，你用分析程序嘛，你做预期拿什么预期啊？拿数据之间的关系，对吧？你要先看看这个数据到底可不可靠。所以当你拿着不可靠的数据去做分析程序的时候，相当于什么？你用谎言去验证可能的谎言，最后就会得到谎言，对吧？因为你首先要保证你自己运用这个分析程序的那些基本的数据是靠谱的。所以呢，我们首先就要看这个数据可不可靠，对吧？你先要去做数字会计师去判断啊，我不是要去做分析吗？我用的这个数据可不可靠啊，对吧？它要求，当你要求这个分析程序给我带来这种保证程度越高的时候，你得越谨慎的确定，首先要看啊，这个用来分析数据确实它本身就是可靠的。那么哪些因素会影响到可靠呢？比如说可获得信息的这种来源。我们说，你看我拿着行业的数据去做分析，我拿着一些分析师的数据去做分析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因为它往往都是外部的，那么这个时候的数据有甚至有一些这个权威机构发布的，对吧？那么这些信息的来源，这些来源的数据的可靠性通常是比较高的。第二个，可获得信息的可比性。这个可比性呢，它实际上是衡量信息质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当这个信息越可比的时候，通常它的可靠性是越高的，对吧？还有就是用以确保信息完整、准确、有效的相关控制啊，又谈到了控制。当控制越 OK 越有效的时候，那么在有效的控制之下，这些信息的完整、准确和有效能够取得的保证程度是越高的，对吧？最后就是可获得信息的性质和相关性。这些我希望大家就是作为啊咱们的这个第二个层级，我前面说过啊，关于这个掌握知识层级的要求来说啊，作为第二个层级，就是你把基础的那些非常非常重要的比较这个基础的知识搞懂了以后，再来学的时候，我希望大家把影响数据可靠性考虑的这些因素要记一记，要理解理解。那么除了这个数据的可靠性以外，就是要对于这个预期值准确程度的一个评价，对吧？因为你想，我们说了，先来看看我做预期值这个数据可不可靠，然后再来看看你运用这些数据做出来这个预期值它的准确程度如何，你得是有一个相对来说确实是比较准确的预期值，再来拿着去跟备审代码报表去比，对吧？否则的话呢，你这个预期值都不一定靠谱，你怎么拿着理直气壮的去说人家的报表数有问题，对吧？所以这个必须要去考虑这个预期值的准确程度。当预期值准确程度越高的时候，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其实你的这个保证水平就越高的。而确定预期值这个准确程度靠不靠谱，能不能够帮着我去识别重大错报，往往看看比如说对于这个对实时性分析程序预期结果做出预期的这个做出预测的这种准确性，还有就是信息可分解的程度，当可分解程度越高的话，那么这个预期值的准确程度就准确性就越高，对吧？还有就是财务信息和非财务信息的一个可获得性，这些都是我们对于影响预期值准确程度的一个考虑，而且你也要做出评价来评价它。哎，你做出来这个预期值到底准确度有多好，越高的话，那你越有底气去拿着它跟备审单位的报表去比，来确定重大错报的一个情形。好，刚才呢我们说了数据啊，用于分析数程序的这个数据的可靠性我们做了了解，对吧？
那数据完了下一步是什么？是什么？就是预期值的准确性，我们刚才又分析了，对吧？再下一步是什么？再下一步就是这个预期值和被审计单位的记录的金额之间它会构成差异，对吧？那么这个差异多大就会是算认为是这个有重大错报呢，算是重大错报呢？因为你想啊，你的预期值和被审单位管理层提供的报表之间往往很难说一点错都一点差都没有，对吧？但是是不是有多大的差我们就会认为它是重大错报，而如果差异金额比较小的话，我们可能就会认为它可以接受，那么这个时候就形成了一个叫做可接受的差异额。当这个预期值和已记录金额之间的这个差额啊，如果比可接受差异额小的时候，可能注册会计师就认为无需再做进一步的调查，对吧？无需再做进一步调查，也就是说这个差异额我是可接受的。那么这个时候大家想一想，多大可接受呢？是不是当风险评价越高的时候，这个可接受的差异额就得低一点，就得谨慎一点，对吧？当你需要获取的保证水平越高的时候啊，那么你可接受的差异额就得小一些，对不对？那么我们在第二章讲到重要性的时候就曾经谈到过，说这个可接受的差异额不宜超过实际执行的重要性水平。那么我们做一个简单的小小的总结哈，就是刚才我们谈到的在这个分析程序运用到实质性程序的时候它的一个基本的思路。什么呢？首先我们要做分析程序，对吧？我们要做分析程序拿什么做呀？拿数据做，对吧？那么对于这个数据我们要去评价它的可靠性。 OK， 评价完了这个可靠性之后，我们就要拿着这个数据去干嘛呀？去运用一些运算，发现它的趋势，发现它的比率，来得出这个预期值，对吧？预期值，用数据得预期值，这就是一个分析的过程啊。然后对于这个预期值呢，我们要评价什么？要评价它的准确程度，因为我们必须得拿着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准确的这个预期值，再有底气的去跟被审计单位的已记录金额去做对比，对吧？你有你的注册会计师预期跟被审单位的记录的，这是 CPA 的，这是被审单位的，对不对？他俩去做对比，他俩对比完了之后呢，就会出现一个差，这个差到底能不能够接受呢？我们确定了一个叫做可接受的差异额。当他俩之间的差小于可接受差异额的时候，就说明我是可以接受的，注册会计师就认为无需再做进一步的调查，对吧？而这个可接受差异额多大算可接受呢？刚才我们说了啊，它不能够，它要小于或等于实际执行的重要性。为什么？大家想，为什么？如果可接受的差异额大于实际执行重要性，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说啊，你看我们在实际审计的过程当中，我们认为这个错如果超过实际执行重要性，我们在实际执行审计过程当中，我们就认为它其实已经构成了这个所谓的重大错报，对吧？而如果你可接受差异额还比它还大的话，就是什么？就是预期值减去它啊，比这个实际执行重要性水平还高都没问题，那不就说明你实际上已经将一个构成了重大错报的给它接受了吗？是不是？所以你看啊，这个过程就是要求首先这个差，它俩之间的差要小于或甚至于最多等于这个可接受差异额，而这个可接受差异额不能够大于实际执行的重要性，对吧？所以你看，这就是一个分析程序在实质性程序阶段当中运用的基本的思路。 OK， 好，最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分析程序用作总体复合啊，用作总体复合，大家想想它跟风险评估和实质性程序阶段是完全不一样的目的，它就是到最后了要做一个报表整体的一个，再看看是不是还有一些问题，再看看我已经审完了，审计该调整也调整了之后，调整完的这些情况当中是不是仍存在我可能没有发现的错，是不是仍然存在一些数据之间的关系和被审单位实际情况之间有不一致的这种情况，对吧？所以呢，到报表总体复合的时候，最终通过分析程序要证实财务报表是否与注册会计师
对被审计单位的了解一致啊，就是看看啊，我现在不是该调整让他调整了吗？对吧？我看此时此刻的这个报表整体啊，跟我对被审单位的了解是不是一致的，跟我所之前取得的审计过程当中取得的证据是不是一致的，就是相当于查漏补缺，就是有可能之前你没发现的一些错误。还有可能是什么呢？还有可能是你经过了报表调整，审计调整完了之后，即使调整完了，还有一些可能真的还不符合这种预期规律这种情形。那么在这个阶段当中，就是进入到最后的总体的是复核了，要做总检查了，那么这个阶段当中的分析程序的运用也是要叫做强制要求的。也就是说，在已收集审计证据基础上，运用分析程序对报表的整体合理性做最终的把关，那么来评价一下报表仍然存在的重大错误风险而没有被发现的这种可能性。如果我们通过分析程序一旦发现了确实仍然还存在着那种不符合预期关系的情形呢， OK， 我就要考虑什么，是不是前边有些地方我没有做到位呀，我要不要追加审计程序呀，因为我不能够，我越是这样的话，其实我一方面也很慌，另外一方面我也很庆幸，是吧？我很慌，慌是说你看我前边啊，有些地方我真的就疏忽了，我没有发现，我很庆幸的是我没有在我出审计意见之前我终于发现了，我没有说我给他这些没发现就给他出了无保留审计意见了，对吧？所以我要考虑啊，我最终还是要为我发表恰当的审计意见对不存在重大错误风险提供合理保证服务的，所以我要考虑看看要不要追加程序啊，等等等等。那么我们要看一下在这个阶段当中它跟前面两个阶段的不同。那首先呢，我们讲在风险评估和报表总体复核的时候，这个分析程序相对来说一定是很笼统的，对吧？但是它跟风险评估阶段运用分析程序的最重要的特点在于目的不同啊，这就是考点特别爱关注的一个点，就它经常会把风险评估阶段和复核阶段的这个目的给它混淆了。大家想想，在风险评估阶段的时候，你运用分析程序往往是什么？往往是你要去帮着你去发现报表当中可能会存在的这个重大错报，对吧？而到了这个阶段当中，则强调的是说财务报表项目自上一个会计周期以来发生的重大变化啊，来看看，强调并解释这种变化，对吧？以证实财务报表中列报的所有信息与注册会计师对于被审计单位及其环境的了解是一致的，注册会计师取得的审计证据是一致的。那么思路手段相同，基本相同，但是目的不同啊。还有就是这个时间和重点也不同，对吧？你想时间肯定不同啊，一个是在风险评估阶段一开始的时候，一个是在这个报表临近审计临近结束的时候，这个时间肯定不同，对吧？它的重点就是它的目的啊，或者是说它重点的关注的内容不一样。还有就是所取得的数据的这种数量和质量也不相同啊。你想你一开始这种数据的这个数量和质量是你比如说我用未审的报表，那现在呢是审计调整该做的也做了一些这个报表的情形，对吧？那数据的这种情形可能也是不太一致的，对吧？这些呢是在跟风险评估阶段的分析程序做的比较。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跟实质性分析程序了，我们都知道没有比实质性分析程序啊更细的，对吧？那当然是说风险评估和总体复核啊，所以这个总体复核阶段当中分析程序的运用并不如实质性分析程序那样详细和具体，往往集中在财务报表层次啊，这是在总体复核阶段当中运用的特点。当然呢，我们进入到总体复核阶段，我们说分析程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使命，也是帮着我们去发现我们在之前可能没有发现的这种错报，对吧？没有发现的错报，那我们确实发现了这种还是不能够符合预期的这种规律呀，或者是说又再次发现了，通过分析程序发现了可能有重大错报啊，那么就要考虑是否应当重新考虑对于全部或部分的各类交易账户余额和披露的风险是否适当，并且在这个基础上重新评价之前计划的审计程序是否充分，有没有必要再追加审计程序。好了，刚才呢我们就是对于整个的关于分析程序的特征以及在三个阶段当中运用的这个不同的
特点和内容给大家做了介绍。下面呢，我们来做几道题做巩固啊。首先是一道单选题，下列有关分析程序的说法中，正确的是 A， 注册会计师无需在了解备审单位及其环境的各个方面实施分析程序。我们首先讲，在了解备审单位及其环境，也就是风险评估阶段当中，分析程序运用是强制的，这个一点都没错，对吧？但是我们同时也说了，这个强制它并不是说每一个环节都得用，因为比如说我们了解备审单位的内部控制，往往就不适用分析程序，所以这句话是对的，对吧？无需各个方面都用啊，比如说了解内控啊，所以第一句话是对的。B 呢说，分析程序是指注册会计师通过不分析不同财务数据之间的内在关系，对财务信息做出的评价，这个对吗？我们说了，分析程序不仅仅是关注财务数据之间的，还要关注财务数据和非财务数据之间的，所以它这里边就拘泥到了说分析程序只关注财务数据之间的，那就错了啊。C， 运用总体复合的分析程序的主要目的在于识别那些可能表明财务报表存在重大错误风险的异常变化。你看，这就是在做张冠李戴，是吧？我们说在分析程序运用在了这个重大错误风险的识别的过程，也就是风险评估阶段的时候，才是要去关注这个内容。而到了总体复合阶段的时候呢，这个不属于我们总体复合阶段的这个目的，对吧？到总体复合阶段的时候，我们运用分析程序是干嘛呀？同学们，证实财务报表整体是否与注册会计师对备审单位的了解一致，及与所取得的证据一致。OK， 那么D 呢说，细节测试比实性分析程序更能有效的将认定层次的检查风险降至可接受的水平。你看，刚才我们已经跟大家说过了，说分析程序的这种叫做数据的这种精确度来讲呢，确实不如细节测试，对吧？确实不如细节测试。但是并不意味着说细节测试永远都高于分析程序，实性分析程序一格，对吧？啊，永远都比它高。因为当重大错误风险较低且预期存在稳定的数据关系的时候，我们是可以单独使用分析程序的，是不是？在这不是写了吗？对吧？所以像 D 选项呢，它就说的过于绝对了。也就是说，既然我们能够单独使用分析程序的话，就意味着我们使分析程序，实性分析程序也能够将认定层次的检查风险降至可接受的水平，对吧？所以不能够就这么直接的、特别决绝的、武断的就说它一定比它更有效。所以这道题正确的答案呢，就是 A 选项。我想这道题在我们初学这个阶段的时候，能够做出来还是比较不错的。这道题的难度还是比较大的哈。所以对于同学们来说呢，通过这道题好好的巩固一下相关的内容。我们在这里给大家做了解释，我不再给大家读了。再来看另外一道题，说在实施实性分析程序时，注册会计师需要确定已记录金额与预期值之间的可接受的差异额，这个没问题，对吧？其实不光是在实施实性分析程序的时候，在风险评估、在报表总体复合分析程序的运用思路基本上都是一样的，都是要确定预期值，对吧？然后呢，将已记录金额和预期值之间呢，确定看，再来看它的差异额，看它们的不同，对不对？那么当然回过头来呢，说这道题目当中说，下列各项因素中，注册会计师在确定可接受的差异额时，通常务需考虑的是，这个几个选项我们都是见过的。实际执行重要性要不要考虑？要考虑，对吧？刚才我们给大家说的那个逻辑的过程，从数据到数据的可靠性，到预期值的准确性。再到预期值和这个已记录金额之间的这个差要小于等于可接受的差异额，对吧？那么可接受差异额的考确定的时候呢，它还要小于这个等于实际执行的重要性，对不对？所以这个要考虑，你不能说可接受差异额比实际执行重要性还大。那么 B 呢说，明显微小错误临界值，这个要不要考虑呢？这个不属于我们考虑的范畴，对吧？我们说了，可接受差异额比它小或者最多跟它相等就是可以接受的，对吧？那么 C 呢说，计划的保证水平，这个是当计划的保证水平越高的话，那么可接受差异额就要越小。 D 呢，评估的重大错误风险，当评估的重大错误风险越高的话，那么可接受差异额同样
要越小。所以这道题 ACD 都是要考虑的内容，而 B 通常不属于考虑的，就是无需考虑的。好，那么到这儿呢，我们整个的第三章就要结束了。我们说对于这个第三章来讲啊，作为我们准备考试来说啊，准备这个最终的去冲刺啊，那么这个第三章来讲还是非常的重要的。因为这一章我们在一开始就说过了，除了那几个七个小程序的运用特点通常考的不是那么直接以外，比如说审计证据的这种性质，审计证据评价过程当中的一些考虑，还有就是函证和分析程序的运用，都是热点热点热点。尤其比如说分析程序的运用呢，在客观题当中是特别爱考的，而到了主观题的时候，比如说像函证，这是一个应当作为专题去重点的把握的点知识点。那么再回过头来，我们说对于这个审计证据这一章来讲啊，上来一开始关于审计证据的定义、审计证据的来源啊、审计证据的特点、充分性、适当性、相关性、可靠性，这个审计证据他们之间的这种评价，他们的这种可能会存在的各种特别情况的一些考虑，对吧？这些呢作为基础知识大家一定要记住。而回过头来，对于函证和分析程序，先说函证，函证这个程序本身从决策到内容到设计到发出的控制、收回的控制以及收回的一些反馈，对不对？还有就是一些特殊情况下管理层不允许实施函证，对吧？积极函证未收到回函，回函过程当中这个有这种叫做限定性的条款，对不对？然后还有就是不服事项，我们都给大家做了介绍，而这些呢都是大家要特别关注的内容。当然前面谈到的像函证的决策的影响因素、函证的对象，那函证的对象，然后呢什么情况下可以不函证的条件，对吧？这些我希望同学们啊要好好的去把握，真的非常的重要。当然再回过头来，我们刚刚说过这个分析程序它的这种运用的特点，在这三个阶段当中运用的特征，以及运用过程当中在每一个阶段它强调的重点是什么、目的是什么、三个阶段的各个不同有哪些，也希望大家通过刚才我们的介绍好好的去梳理。这一章确实很重要。好，同学们，第三章就到这里，大家辛苦了，再见。